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掠影时光，我是小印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《危楼渔夫》，讲述了一个普通水管工迪玛因为一次水管爆裂事故，发现了一栋仍然居着上百人的危楼，由于政府的不闻不问，于是他勇于向政府挑战的故事。电影开头是一个嗑了药的纹身男人，认为妻子偷了自己的钱，索要无果后愤怒地掐着女儿脖子，妻子看到了急忙阻止，却被丈夫狠狠地揍翻在地。这时窗户开了，大雪吹了进来，画面戛然而止。男主小迪是一个梦想当建筑家的水管工，这天楼下的混混们又把长椅弄坏了。在此之前，小迪和父亲已经为此修了100次了，可以看出小迪是一个很善良的人，母亲却指责他整个楼房里都在笑你是个多管闲事的二逼呢。小迪的父亲却默默地下楼修长椅去了。这里交代了一下，小迪一家人生活在一个不讲正义的地方，可是他们与这个社会格格不入。接着小迪接到了电话，影片开头吸毒男家的水管坏了，让小迪去修，不修不知道，一修吓一跳。小迪发现这栋楼竟然是个豆腐渣工程的危楼，而且负责人老婆跑了，哪有心思管这个。迪回去以后算出来这栋楼将在24小时内倒塌了，小迪决定想办法疏散危楼里的人。小迪啊小迪，你还是太天真了，政府的人数钱还来不及，谁会管这些人的安危呢？再说这么冷的天气，你让这几百号人咋活啊？但是正义的小迪管不了这么多，他绝不允许这样的事发生。今天是市长的生日，小迪觉得这是个好机会。就在众人各种拍市长女士马屁的时候，小迪出现了。小迪说明了来龙去脉后，市长一拍桌子说，叫那帮干事的都给我去另一个办公室开会。但是这些老油条们开始互相推卸责任，小迪带了几个负责人去查看了现场，果真如此。市长得知后吓尿了，要是传出去就地位不保了。市长痛批了一顿手下人之后，发现自己根本无力负担危楼居民们的费用。市长这里估计也是良心发现，去求开发商让地遭到了拒绝。市长身边的人赶过来说，市长你又不是好人，演什么好人角色。市长心想，对啊，于是甩锅给了小迪和主要工程负责人和消防队长。三个人在被押送过程中，工程负责人救了小迪，小迪逃跑后两人被枪杀。小迪回家后想带着家人逃跑，无奈父母年纪大了跑不动，小迪只好带着妻女连夜逃跑。而市长那边已经销毁了所有的证据，小迪路过危楼的时候停了下来，小迪心中的正义感呼唤着他，他决定独自留下拯救危楼里的人。小迪回到了家里，他仍然不顾父母的劝说。第二天小迪就跑去危楼里把大家都叫下了楼，但众人却好心当做驴肝肺，觉得小迪是个神经病。小迪遭到了群殴，有个路人甲也被莫名其妙地跟着挨揍了，两个受伤的人蜷缩在地上。影片结束，这是一部完全黑暗的电影，也反映了这个社会的黑暗面。影片中除了男主和他父亲，所有人都是自私自利的，善良与正义成了社会的对立面。我不知道楼房最后是否倒塌，但男主心中的信仰应该已经轰然倒塌了吧。我是小印，更多精彩电影欢迎订阅掠影时光。